中国当地报道，名为 BQ.1.1 的新型变异毒株已在全中国现踪，且传染性和致死率都非常高。对于缺乏良好疫苗保护的中国，一些学者将其称为地狱犬。台湾疾管署副署长、指挥中心医疗应变组副组长罗义军稍早也在个人脸书澄清此事。虽然 BQ.1 传染性较高，但疾病严重度和致死率都跟其他 Omicron 相同，没有更高。